朋友约好下午2点见面，结果我迟到了5分钟。朋友虽然没有责怪我，但却开玩笑地说，我们这边迟到可是会被说没礼貌的哦。虽然只是轻轻一句话，却让我感受到守时不仅是一种个人习惯，更是一种对他人的尊重。反观大陆的情况，我记得有一次和朋友在上海约好时间，结果对方因为地铁晚点加上其他琐事，迟到了半个小时。这样的情形在大陆许多大城市并不少见，因为公共交通的不确定性，人们似乎习惯了迟到或者找理由。而在台湾，准时的交通系统让每个人都能合理安排自己的时间，也养成了更守时的生活习惯。我一直在想，台湾的公共交通为什么能如此准时？除了技术和管理的进步，我认为更关键的是台湾社会整体秩序感的